坐着火车去旅行，这个移动的酒店究竟长啥样？我们的浴室里头它有呼叫按钮，如果旅客发生意外情况的话就可以及时呼叫。个性化定制化出游，银发族如何奔赴诗和远方？历史上的这些名人所走过的，我们要重走来感受当年他走的那种感受，这个肯定不一样。欢迎收看经济半小时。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经济半小时，我是张静。今天的节目我们继续关注银发经济的话题。近几年我国老年人口规模持续扩大，而同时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身体健康状况的提升，许多老年人喜欢上了出门旅行，老年旅游产业也展现出巨大的增长空间。眼下正是早春时节，正是老年群体出游旅行的高峰时期，老年旅游市场有怎样的新变化？银发一族又在以怎样的方式奔赴诗和远方呢？一起来看报道。早春的成都，最高气温已经达到25度以上，正是出游的时间。牙刷一会儿就让那个徐社长他们代发一下，420个郎啊！如同逐渐向暖的天气，一趟旅游专列缓缓驶离，他要到成都西站去接一群特殊的客人。进站之前先上个卫生间，到时候喊你们的时候就看到我的牌子，我就举着牌子等你们哈。胸牌一定要带上，这个上面有我们的团号，有我们的铺位号，就是我们的车厢哈。候车厅里，400多名平均年龄在60岁以上的银发族已经整装待发，他们即将开启一场为期12天的中韩跨国之旅。丹东，到韩国，到河南，返回，期待，期待，期待。71岁的杨富安夫妇俩是成都本地人，退休后一直过着游山玩水的养老生活。坐过飞机，也尝试过自驾旅行，但这些年他们却喜欢上了旅游列车。这天晚上，杨富安他们要乘坐的是一趟以熊猫为主题的精品旅游列车——熊猫专列。走，你走嘛。26，我们在这个位置。记者跟随杨富安夫妇踏上了这趟熊猫专列，满载436名旅客的列车上，90%以上都是已经退休的老年人。随着川剧变脸的欢迎仪式，列车从成都西站驶出。不同于普通的高铁列车，这样的熊猫专列时速在每小时120公里，更不同于普通的旅游专列。熊猫专列的软硬件服务升级更吸引了中老年群体。第一个，它这个不高，不像那个硬卧哈，这个硬卧了它就是3层，特别是老年人怕第3层就有点老，有点吃力。你现在毕竟老年人多嘛，上60多的很占，起码是一大半，还有70的。是慢节奏。慢节奏。哦，他不是像其他这样有那个很紧张。安顿好上车的老人们，各组领队和列车长在餐车开个短会，交代要特殊关照车上的老年游客。我们这趟团，在70岁以上的老年人哈，你们要经常去看一下他们，根据老年人的健康情况的需求，提供一个低盐、低糖、低脂的餐食。第二天一早，列车医生开始挨个对车上的老年游客检查身体，这是熊猫专列上必不可少的晨间活动。对这一趟退休群体占90%以上的旅游专列来说，确保乘客健康是重中之重。在这趟熊猫列车上，除了有医生随行，各种配套设施也十分完备。从2人间到4人间，从浴室到餐厅，一趟旅游专列就像一个移动的宾馆。为了照顾老年人的需求，很多设施还专门做了适老化改造。木质的上下阶梯，它有很多阶梯，便于老年人上下嘛。我们的浴室里头，它有呼叫按钮，
如果旅客发生意外情况的话，就可以及时呼叫，我们会立刻过来。这个折叠凳，当旅客们，特别是年纪大的游客们，他们换衣服的时候，那么就可以坐着换。李美妍是列车上的熊猫管家，专门给车上的老人们提供一站式服务。贴心的服务让老人们在列车上住得舒心，坐着火车唱着歌的愿景也能在这趟列车上实现。包房外的娱乐车厢内，老人们自发的才艺比拼也进行得如火如荼。介绍就找我们哈，然后下车的时候要车要到这的时候，我们会提前通知你们。曾锦是这趟熊猫专列的领队之一，他带领的旅游团共有40人，平均年龄都在65岁上下。从事旅游行业25年的曾锦告诉记者，近年来他接待的老年旅游团逐年增加，而很多老年人对于外出旅游的需求也在发生变化。他不要太辛苦，就是不要太赶，他就喜欢上了这种旅游专列这种慢节奏的一种旅行方式。所以当我们的那个就是定制列车，就是我们这种高规格的高品质的列车出来以后，大家就真的是一种疯抢的状态。一线多游，安全舒适，不仅吃住都是高品质，娱乐设施也一应俱全。当火车不再是简单的交通工具，出门本身就成为一种旅行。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大家坐在一块儿就在一起聊天呀，或者是娱乐呀，或者是这互相的那个交流呀，就觉得这是一种同样的一种生活方式呢，就感到要亲切。自驾吧，它又挺累，就这又挺舒适，又达到了我们完成行程的目的。一切该想到的事儿呢，基本列车和导游他们想到了，我们跟着走就行了，很方便。曾锦告诉记者，最近几年，成都铁路局每年都会开行100多趟旅游专列，熊猫专列是他们推出的精品线路。虽然价格相对有所提高，但是产品推出后10天的时间，票就被抢购一空。现在我觉得我们接待的老年人团队，他们的要求比我们在几年前、10年前要求那个对我们的要求更高了，然后还有就是我们餐饮、酒店的这些标准，全部都是要让我们有一个就是全方位的提升。我们这是非常适合我们中老年朋友的一趟为大家量身打造的一个火车。85岁的有人陪同，有直系的子女陪同，然后是我们也可以。出游形式的多样化及高品质，让曾锦今年的旅游列车线路咨询量倍增。刚刚尝试直播2个月的他，粉丝人数就从几百人猛增到近50000人。年龄在70多、80的都有，然后都基本上都是60到80这个区间的。然后因为特别是年龄再大一点的老年人，他特别有出游的欲望。经过将近40个小时的列车慢时光后，老人们的第一站山东之行从青岛兰村站出发，前往圣明尔教堂、栈桥等经典景点游玩拍照，中午还能饱餐一顿，品尝青岛当地的海鲜大餐。随后他们会在烟台乘坐游轮出境到韩国，开启列车加游轮加列车的跨国之旅。老远的嘛，就是要耍得开心，耍得愉快，那么也是一种生活，也是一种养老形式。我们起码要走2-3次吧，还要走可能还有出国的计划，也有新疆啊、蒙古呀、西藏呀，我们都有计划去。据西南铁旅相关数据统计，开行的旅游专列中，60岁及以上老年游客占比68%，其中新疆、东北、华南方向是老年人喜爱的线路。截至目前，熊猫专列已累计开行74列，组织游客1.8万余人。今年，成都铁路局联合西南铁旅
将推出45条特色主题旅游线路。我们旅游专列的主要客群呢，都是集中在我们的中老年群体。我们21年的时候，陈铁商旅开行旅游专列是150辆，然后去年开行呢是162辆，整体都是呈现了一个上升的趋势。近年来，各地都推出了不少独具特色的旅游专列。2023年，各铁旅企业共计开行旅游专列1355列，组织游客75.3万人，其中60岁以上老年游客占比达80%以上。前面的节目我们看到，经过适老化改造升级的旅游专列，就像一座移动的酒店，设备设施一应俱全，受到不少老年人的青睐。实际上，除了跟团游，一些个性化、定制化的出游方式也正成为许多老年人的出游新选择。我们继续来看报道。农历2月17，云南洱源县的白族群众正在用他们特有的方式纪念300多年前曾到访这里的旅行家徐霞客。如今，徐霞客曾走过的地方正演变成为当地的文化旅游线路。在徒步过程当中，拍照片一定要定下来，不要走路，不要动，不然会崴脚，很容易崴脚。这个大理鹤庆县的象眠山脚下，一支徒步小分队正沿着滇藏茶马古道上山。这是300多年前徐霞客曾走过的路。这支徒步队伍的主角是4位退休的老人，年龄最小的62岁，最大的已有75岁。他们要穿过村庄，翻过象眠山，徒步6公里，探寻古人的足迹。对对对，而且徐霞客的行李是走的官道，对对对。然后因为当时的条件下，这就是高速公路了，我们现在只能是国道。4位老人年龄不同，退休前从事的职业不同，但都热爱户外运动，并因徐霞客结识在一起。我今年是62岁，我徒步了10多年了。我其实主要是骑行，就骑自行车。骑自行车最远的一次一共骑了这个9000多公里吧，在全国。我今年75，我是一个狂热的一个运动分子。感受历史上的这些名人所走过的，我们要重走来感受当年他走的那种感受，结合他的游记当中所描写的一些内容，沿途都可以来体会，这个肯定不一样的。今年65岁的刘瑞生是北京人，2019年和老伴旅居到大理，便决定要在这里常住。一辈子都热爱骑行、户外运动的他，对退休后的养老生活早早就开始进行了规划。对于退休群体的出游方式，刘瑞生也有着自己独到的见解。那老年旅游，你如果还局限于让大家坐在车上，然后给拉到一个景点去拍照，然后到一个地儿买东西等等等等，其实已经落伍了。首先一件事，你要好玩。对于刘瑞生来说，跟着徐霞客走遍大理就是他认为最好玩的养老方式。作为20多年的侠客老粉，他告诉记者，徐霞客足迹遍及今天21个省市区，是名副其实的中国第一旅游博主。除了一台相机、一根登山杖外，刘瑞生的徒步装备中书是一定少不了的。有洞连列三门，这边三个洞，以牙东向，这边东吧，但其洞不中透，就里面没通，唯可细耳，这就是说的这段。沿着游记中的描述，穿过村庄，走过古道，风景和人文尽收眼底，不仅锻炼了身体，还能结识当地的学者。看到书中的描述实实在在出现在自己眼前时，刘瑞生说，他找到了属于自己的诗和远方。每走的一个地儿，对照如果真是一模一样的时候，我们就有一种跟古人对话的感觉。是的，喜欢徐霞客本身，你就肯定要喜欢旅游，就是在这么一个过程中，机缘巧合就认识了刚才说的杨世民老师。他呢，本身呢，
又喜欢大理，他是大理的土著嘛，而且又喜欢摄影，所以我们俩呢就是一拍即合。2022年初，尤瑞生和杨世斌二人自发地开启了重走大理侠客路的计划。同样喜欢徐霞客的杨文勋，在参加了两次重走侠客路之后，决定把这样自发组织的活动变成他旅行社的徒步线路产品。今天的这个徒步团其实是旅行社徒步线路的首发团。这个是我们经过研究之后，我们认为这条路呢是一条浓缩的非常经典的一条，既代表徐霞客的这种游路，同时的话呢，他又是可以锻炼身体，结交朋友。杨文勋从事旅游行业已有32年，在他看来，观念开放不守旧，有自己的社交圈子，需求更加多样创新，是对许多新老人的全新诠释。可是杨文勋也坦言，旅游市场上针对老年人的旅游产品其实并不多，如何开发创新出满足新老人个性化需求的旅游产品，杨文勋也在尝试和探索。他们的要求呢，已经是不是以前简单的这种观光游，他们已经上升成一种休闲度假游，甚至呢一种个性化的一些这种旅游的一些需求。那么以前我以为年轻人喜欢的这种 city walk 的这种形式嘛，只是限于这个年轻人，但是其实老年人也对此的话呢有强烈的这种需求。因为这条徒步线路是首发团，杨文勋格外重视。团队里不仅有户外急救经验丰富的领队保驾护航，还有对当地地理环境和人文颇有研究的学者随行，边走边讲边感受，让这样的一次徒步出游线路更加意义非凡，也得到了四位新老人的认可。当年徐霞客是50多岁，徐霞客50多岁的时候在当时就是老年人，你们把老年人的这种跟团游让他呢就是把那个性质发生变化了。我觉得我们都60多岁了，对对对，70多岁啊，我们有幸跟着你们一起走了这么一下啊，感觉到非常荣幸。刚才1分钟几公里到包留山，1.5公里，我的比那个还大啊。对，哎，好，边骨宽边骨长，以后我们就车子就开到这里来接客人了啊。哎，太好了。杨文勋一边徒步一边还在持续优化线路方案。选择这样的徒步路线多数是上了年纪的老人，如何让他们安全充实且难易程度适当地走完全程，杨文勋也花费心思尽量完善。第一的话呢，我要考虑的就是这种方便性，再一个的话呢是节约这个钱。我们大约的话呢，这么一条路的话呢，我们测算了一下，一日游呢我们收费就200多块钱，不到300块。还有一个呢，就是今天我们的请了户外的专业的这个保障队伍，那么即使有突发的问题的话呢，也能够处理。坐久了苍山洱海这样大众的常规景点，杨文勋一直规划着要把一些人们不为熟知的大理小众景点也做成徒步线路，让更多老年人参与进来。我的理想呢是把大理徐霞客去过的10个县我都要做几个产品，最少在10几条之上。今年开年以来，杨文勋旅行社的生意还不错，订单在持续增加，其中老年旅行团的占比从2019年的15%增加到现在的35%，来大理康养旅居的需求不断提升。杨文勋这些日子除了优化徒步路线外，忙得最多的事儿就是联系合适的酒店寻求合作。因为酒店房间有500多间嘛，所以我们也还是想让往康养这方面走一走。杨文勋这天来看的这家酒店是大理经营了19年的老牌酒店，因旅游大环境的两极分化，他们的酒店也面临着转型升级的迫切需求，而银发一族则是他们盯准的一个巨大市场。现在慢慢的老年人这个出来旅游的啊，不光是冬天了，夏天也是一样的，出来旅游的变多了啊，我们才想着说能够接纳一些老年人过来进行旅居。国家统计局数据显示，截至2023年底，我国60岁及以上人口超过2.9亿，占全国人口的21.1%。据中国旅游研究院预测，
至2025年，我国出游率较高、旅游消费较多的低龄健康老人预计将超过1亿人，老年旅游收入有望超1万亿元。庞大的银发一族给像杨稳勋这样的旅游行业从业者带来巨大商机。2023年，大理州共接待海内外游客9530万人次，实现旅游业总收入1603亿元。旅游服务需求中，老年人占比大幅增加。应该说，大理州呢，针对当前老年人的旅游需求发生的变化，推出了个性化、多样化的一些旅游产品啊，重点呢是要推出我们的康养加旅游、康养加文化、康养加医疗等等一些重点的旅游产品。实际上，除了旅居康养和定制化出游，在四川广元，当地还专门针对老年群体推出了独具特色的游学养活动，成为当地养老旅游的特色产品。各位老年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广元。今天我们的行程是重游古蜀道，体验广元非遗文化。这天上午9点，一辆载着30多位来自全国各地的老年游客的大巴车来到了四川省广元市剑门关景区，他们要开启为期5天的游学养活动。所谓游学养，是集旅游、教学、康养于一体的老年教育新模式，让老年人在游中学、学中养、养中乐，以此来满足银发一族多层次、多样化的养老新需求。松柏长青树，大家其实可以认真观察，它跟其他的这个柏树长得稍微有些不一样。27米。来自陕西省汉中，今年61岁的李平正在认真聆听跟团文化学者的讲解。这是他第一次来到广元参加游学养旅行。前段时间，他从网络上看到广元游学养活动，感觉非常适合老年游客，便和姐妹们一起报名参加。这次我感觉到非常的轻松，因为有随队的医生，我们带着我们一边参观这个大自然的风景，然后给我们讲解一些就是跟老年人有关的一些养生常识，让我们非常的受益。我希望通过我的这个介绍，将我们这个古蜀道的深厚的历史文化，传递给他们，让他们在这个旅途之中感受我们蜀道千年历史。这个是我自己设计成机绣。这是当地非物质文化遗产杨凌虎头帽。游学养活动把传统非遗项目设计成体验课程，老年人亲自参与，寓教于乐，很受欢迎。我觉得非常有意思。像这种啊，手工刺绣啊，都很不错的。你看，除了边玩边学习之外，在这个出游团中，养生也是老年人比较看重的活动亮点。沐浴着清晨的阳光，养生教练正在带领老年团的团员们在群山环绕间练习八段锦，这是游学养活动一早的必修课。练完八段锦，跟团的医生还为大家讲解老年人养生保健的相关知识。我感触最深的呢，就是我们这个养，这个游学养啊，真正的是非常适应我们这帮老年的游客。四川省广元市从2023年开始组织游学养老年团，已经组织出行50余次，累计参加老年人2000余人，平均年龄在67岁。以丰富的自然资源和历史文化资源为依托，推出了森林康养、温泉康养、运动康养、中医药康养和休闲康养等产品，举办了古蜀道徒步游、非遗之旅等研学产品，有力地促进了银发经济和文旅康养的高质量发展。今年以来，当地已吸引3批次1000余名全国各地老年游客来广元康养，带动消费近170万元。以满足老年人需求为导向，多层次、宽领域汇集资源，打造老年出游服务的升级版，让老年人游得舒心、学得透彻、养得安逸，更有获得感、幸福感。莫道桑榆晚，为霞尚满天。
今天的节目里，我们看到，不管是坐着精品专列跨境出游，还是富有文化韵味的乡村徒步，都折射出当下老年群体对于旅游出行需求的新变化。如今，很多老年游客乐于接受新事物，体验新玩法，更加追求旅游品质。过去那种上车睡觉、下车拍照的跟团游，早已不能满足需求。新需求催生新供给，新消费呼唤新服务，银发旅游市场蕴含巨大潜力。但同时，我们也应当看到一些地方的适老化基础设施还有待完善，跟团游暗藏消费陷阱等问题仍不同程度存在。推动旅游产品提档升级的同时，还要把短板补起来，服务提上来，营造安全有序、公平透明的老年旅游市场环境。我们今天的节目到这儿就结束了，感谢您的收看。了解更多财经资讯，欢迎下载央视财经客户端。再见。